完美的躺平，我能在这里躺一天不下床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去蓝。作为一个大屏幕的爱好者，我有各种各样的大屏幕，49寸的显示器，100寸的电视，230寸的投影仪。而今天要说的这款是雷鸟的 AR3S Pro 智能 AR 眼镜，它有135寸的大画面，1200尼特的峰值亮度和高频调光，而且它还非常轻便，这个重量只有76克，这就是可以随身携带的私人影院。而且它的价格是1500多，活补之后会更加优惠，性价比非常高。它的画质可以说是远超同阶的投影仪的，因为每种产品都有它的优缺点，我也用过很多这类型的眼镜。这款雷鸟的 3S Pro 它是做了非常多的细节改进，真的把钱花在刀刃上了。本期就来真诚的聊一下这款眼镜到底怎样，求个赞支持一下，马上就开始吧。先来简单的看看外观，包装里面是眼镜的本体一个，眼镜盒子，还有眼镜布，一条吸口的连接线和一个可以边充边用的转换器。除了眼镜的本体，我还有配套的雷鸟魔盒2。眼镜外面是一个墨镜的大镜片，是半透明的，这里面还有一层反射的镜片。它的屏幕其实是在眼镜的上方，镜腿的两边是音类的调节和菜单键，还有亮度调节的按钮。在舒适度方面，这款眼镜做的也不错。镜腿是15度的内外开合，力度刚刚好，不夹头。镜腿也有3档的调节，可以适配不同的需求。中间这个是空气的鼻托，它非常的软，鼻托是有3档的前后调节。这个吸口也改进了，它是接在这个镜腿的后面，比以前的磁吸款要好一点，因为它不会掉，也不会夹头发。插入了之后非常牢固，大家可以看到拔出来是真的要用点力。它可以直接连接手机使用，也可以接雷鸟魔盒。现在的吸口确实是很方便的，如果要接 Switch 的话，需要用到这个转换线。可以看得出来，经过这么多款的迭代，它确实是一直在改进的。然后这款雷鸟魔盒2比起1代可以说是完全的进化，正面做成触控了，而且边缘的这些圆角啊非常丝滑，一体成型，光滑的像块肥皂。硬件参数就在表格上面了，我就不依恋了。主要是4000毫安的电池，它可以边充边用，最高支持2T 的储存卡。它里面的系统界面比较简洁，而且它不仅是触控的，还有陀螺仪，可以用重力控制里面的鼠标。操作挺丝滑的。AR 眼镜其实它的本质就是一个显示设备，那么最核心的当然就是它的画质。我对雷鸟 3S Pro 它的评价非常之高的原因就是它以1000多的价格，画质其实是超越了一些同类3、4千的产品的。我是直接用微距镜头实拍画面的，边看画面边来深度的聊一下画质。先说明一下，这种拍摄方式只能还原一部分的画质，实际看的话画质要好很多。一是因为这个眼镜很小，它非常难对焦，只要动0.1毫米都会虚一点焦。我拍的时候连大气都不敢喘。而且我拍了非常多次，但大家看到画面实际上还是有一丢丢会虚焦。第二是因为它是双屏幕的，我这样拍是只能拍是单屏幕的画质。然后画质的参数上，这款雷鸟 3S Pro 用的是0.6寸的4牙 Micro OLED， 而且这是5.5代的双层 Micro OLED， 通过双面板的叠加，画质是非常强的。画质4要素是亮度、色域、清晰度、对比度，所以这款眼镜做到了1200尼特的峰值亮度。上一代的眼镜普遍都是300啊、600这样，这个亮度提升还是很大的。而重点是，某些6、700亮度的还卖到2、3千，而这款只要1000多，所以雷鸟是真的很卷，它的性价比很高。然后它的色域是98%的 DCI-P3， 20:1的对比度，所以这款雷鸟 3S Pro 肤色精准，画面的光影和色彩都很好。分辨率是 1080p×2， 刷新率是120赫兹，这个刷新率也是顶配了。现在的眼镜刷新率基本都是60、90、120，雷鸟这款可以选60跟120，两档切换。这个画质参数无论是放到投影啊或者电视上啊，已经都挺强的了。而且 TCL 跟雷鸟他们也做显示器啊，也做电视，所以这款眼镜他们还进行了专业的画质调教。一共有6个画质模式，还有专门的游戏跟酷眼模式。因为有些朋友会担心1200尼特太过刺眼啊，我说了很多次，高可以调低，低你没法调高。所以雷鸟的系统上它有20档的亮度调节，可以根据不同的环境调节适合的亮度。不仅画质里面有酷眼模式，它还有3840赫兹的高频调光，能有效的减少视觉疲劳。所以这款眼镜也有难得的酷眼认证，它是有无频闪、低蓝光、
眼舒适的认证，还有个 A 级视觉健康的视听友好认证。然后近视的朋友也不用担心，这款是可以定制镜片的，它最高支持是1000度，还有同距的设备，它是56到74的，这基本涵盖了大部分人。像我自己的话，就是一个200度加一点50度的散光，我戴着用的话是非常舒服的，没什么问题。这款雷鸟 3S Pro 还有这个孔雀光学引擎 2.0 进行了多项的改进，它优化了光学模组，减少了边缘衍射的光。这些镜片模组其实就相当于投影仪的镜头，所以它的画面是比较纯净的，清晰度也不错。特别我要深度的说一下这个清晰度，有人可能会觉得都是1080P 的，担心不清晰，其实这点是完全不用担心的。我现在这个画面前面也说了，是因为它很难对上焦，怎么对都会稍微有一点点虚，实际上它非常清晰，甚至比3万的苹果 Vision Pro 还要清晰。为什么呢？首先，屏幕的清晰度并不只是分辨率决定的，屏幕的清晰度是 PPI 每英寸所代表的像素的数量。1080P 的分辨率在6寸的手机上面跟在30寸的屏幕上面，它的清晰度肯定是差距很大的。但是 AI 眼镜它不是一块屏幕，它是2个屏幕重叠起来的立体画面，所以它的清晰度是空间分辨率，也叫 PPD， 是每度像素点的数量。而这款雷鸟的眼镜，它的 PPD 是49，视长角是47度，这个清晰度其实是一个比较高的水平，接近3万的苹果 Vision Pro， 它的 PPD 是34到40，视长角是120度，视长角你可以简单的理解为可以看到的画面覆盖的大小。那当然 Vision Pro 它是功能非常强大，而雷鸟这款眼镜它是注重于画质优先，所以雷鸟这款清晰度更高。而且现在4000以下几乎所有的 AI 眼镜，它的分辨率也是双 1080P 的。然后因为是双屏的，所以用 AI 眼镜看 3D 片源，它的效果是真的很强。它是3840x1080的 3D 模式，比起家用投影的 3D 效果，它更接近于电影院的 3D 效果。因为电影院就是双击 3D 的，这类型的眼镜应该是家用显示设备里面 3D 效果最好的了。可惜 3D 也是拍不出来的，我是拍单个屏幕的。音质方面，这个眼镜也超出了预期，因为它是做了4个扬声器，这里上下都有。在开启了这个狂耀声之后啊，它的声音是真的很立体。还有一个细节，它还做了一个轻语模式，就是开了这个4字之后，这个声音呢就基本只有自己听得到了，在外面隔壁的人啊都听不到。这种呢，在坐车啊，在地铁的时候啊就很实用方便，完全不用担心漏音。除了出门使用，这个眼镜我觉得最适合的场景就在家躺平的时候。看剧跟玩游戏都不错，躺着的话，这个眼镜的重量和佩戴的舒适感会提升。再准备点冰可乐啊、薯条啊，就再好不过了。当然，这款雷鸟眼镜在音质和画质上面都追上了3、4千的同类产品，其他功能方面肯定是需要做点减法的。这款是没有电致辨识的，但是雷鸟它提供了一个非常好的解决办法，就是送了这个挡片，是一块全黑的挡片，戴上之后啊。它就可以直接加上去，这样它是全黑遮光的。这个时候你就是完全一个私密状态，外面也什么都看不见，而且它里面的画面效果就是一个全黑的影音室的效果。你知道投影仪啊，要全黑的影音室起码是几万、几十万才能搞的，但是这个这样一戴上，加上它的画质很好，亮度很好，它就接近那种影音室的效果啊，已经非常好了。作为一个懒人，我不仅有电动沙发，也整了这个电动摇摇床。配上雷鸟 3S Pro， 完美的躺平，我能在这里躺1天不下床。还有一点是，这款眼镜是零 DOF 的，就是这个屏幕它是跟着你移动的，就在你面前，这样你移动头部它是跟着移动的。有些朋友可能不太清楚，我展示一下。例如这个就是我现在眼睛看到的画面是这样的啊，然后我移动，它也跟着移动。那什么是3 DOF 或者6 DOF 呢？3 DOF 就是这个屏幕你可以自己在眼睛里面设置，把它移开啊。把它侧边啊，这样子，这个功能还有一些6 DOF 就加上了一些空间啊，一些就是联动的功能，但是这些功能都要贵非常多。如果你只是光影的话，我认为是真的没所谓的。特别有些奇怪的需求，说什么戴着这个眼镜这样子，然后去做饭啊、做家务啊，我觉得是真的不必如此了。我认为就正着看，然后它画质好。这样看剧很爽就可以了，因为它对于我来说是一个移动的显示设备，
它的温度控制做的也挺好，因为加大了石墨烯的散热，所以它最高温度点不在这个镜片上面。还有雷鸟这个膜盒，它的静音跟温度控制都挺好的。以前用过一些，它的这个播放器发热和噪音都比较大，这一款也改进了很多。好了，本期就到这里了。这款雷鸟的 AR30 Pro， 它是1000多的入门价格就能获得超大的屏幕、超强的画质与音质，属于是把钱花在刀刃上了。而且它体积小巧便携，佩戴的舒适度也不错。对这款眼镜感兴趣的朋友，可以点击评论区下方的淘宝链接看看。希望对你的选购有所帮助。我们下期再见吧，拜拜。